Come back.这个地方 I know the spot， 我是 Jessica 白杰，在加州的猛犸湖 Mammoth Lake 已经度过了完美的一天，现在是时候休息一下了。那我的朋友 Paul 想来一杯印度淡啤酒放松一下，另外一朋友 Carl 想喝一杯漂亮的鸡尾酒，我呢就要来一杯威士忌 Whisky。 幸运的是，对于我们所有朋友来说，猛犸湖的 Shelter Distilling 是加州第一家同时拥有酿酒厂许可证、啤酒酿造许可证和酿酒师许可证的企业。他们提炼自己的杜松子酒，他们在桶中陈酿自己的威士忌，他们酿造自己的啤酒。We're the founders of Shelter Distilling. I'm Matt, Jason, Carl.Everything we serve every day, we make in-house every day, from our gins to our whiskeys, our syrups, our bitters, our garnishes. Every cocktail is made from scratch. All of our beers are made in-house. We do it all. Come back. 一切都是他们自己带有激情用心做的。今天他们有14种内酒、4种啤酒，还有很多种美味的鸡尾酒。如果我继续品尝他们在这里制作的所有东西，我肯定会醉了。这有咖啡的味道，很好喝。威士忌 Whisky 还有杜松子酒 Gin 是我最喜欢的两种酒，那我们一起来看看你来 Shelter Distilling 的时候可以品尝的两种美味的鸡尾酒，一个是用威士忌 Whisky 做的，另外一个是用杜松子酒 Gin 做的。 Eastside Retreat 鸡尾酒有杜松子酒 Gin、 黄瓜 Cucumber、 柠檬汁 Lemon Juice 和薄荷 Mint。 我有机会学习怎么做一种他们美味的鸡尾酒，哎呦，成为酒保有点紧张哦。这两种鸡尾酒美味极了，干杯！那我要继续品尝在这里制作的酒。我下一站该去哪儿呢？写一个评论告诉我，拜拜。